是伊的囝儿，嘛是伊的后事，阿免吗？上帝的确要来照顾咱，做伙来唱这首足水的诗歌。天父后派是主所定，上帝在照顾你，让主心的运动免惊，上帝在照顾你，上帝在照顾你，他你在讲。上帝照顾你，该做上帝照顾我哦。咱最后来唱。